有这么一顿饭，我觉得在平川的赛道上都能 PB。你说吃这饭你不吧唧嘴，就浪费这顿饭。看着这个门头，好像穿越到了80、90年代一样。今天咱们来吃个本地的特色酸烂肉。这个是散饭，散饭跟米饭的区别是啥？散饭就是玉米的碱呢。那这样，我们要一份米饭，要一份散饭，咱俩都尝尝。哇，这是肉，这个是肥肠。来，我们看看今天的硬菜：酸烂肉、肥肠。好了，咱们赛前好好的补充一下，来感受一下平川当地的美食——酸烂肉，还有一个就是咱们的肥肠。没想到一把点了2个当地的特色，来尝一尝。我觉得这个酸烂肉确实很多人推荐的，是吗？我昨天发视频，我说推荐咱们平川的美食，人家都说酸烂肉一定要吃。大粉条呀，来，同学们先吃，肉不柴，菜吃起来有筋道，这个红薯粉还是这个什么粉，嚼起来弹弹的，很好吃。白菜确实有点酸。这个叫什么饭来着？散饭，忘了它叫什么名字了。散饭，这个是大米和玉米，黏黏糊糊的，那像东北的苞米饭，黏糊。来，最后一口这肥肠，来，咱们把这个酸烂肉拌着散饭是吧？散饭，用我们河南话它叫凉盘儿。看看这是不是秀色可餐？应该把这个肥肠加进去。让这些大鲜老师这一碗超级香，太会吃了，肥肠就散饭。一定要配个蒜，不能吃，把这个蒜放到这个肥肠里，就知道它真的很香。这一口吃的很还是李老师会吃，好吃。我们也来一个饭尝一尝，搞一点粉儿，搞一个肉，再来一个肥肠，来一口蒜，一口饭，满口的香气。你说吃这饭你不吧唧嘴，你就浪费这顿饭。早上其实顶了一碗牛肉面，就不该顶，就不该紧。中午这顿饭应该是硬菜，重点放在这儿。我靠，这多好吃！咱们再吃碗米饭，老板给这个米饭还挺扎实，你看，我们这分2碗吃，感觉就像是1碗一样。刚才咱们吃的是散饭，口感糯糯的，接下来是米饭，这个口感又不一样。来，继续炫，也好吃，但是我觉得那个散饭更有特色。大家来这里可以要碗米饭，要碗散饭都尝一尝，香得很。来，给你扒了一口，那是1碗不够，再来1碗散饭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。老板娘不愧是这个懂我们。其实刚才已经放下筷子了，但是这个肉太好吃，要不是我在平川，我都想把这一口送到你们嘴里。你们知道这一口的含金量吗？这口饭，再来块酸烂肉，香迷糊了都，太赞了，爆赞！干饭结束，真的是好吃啊！好吃不？太好吃了！我跟你讲，有这么一顿饭，我觉得在平川的赛道上都能 PB。